各位观众您好，欢迎收看中大气象台，我是主播潘成玉。那么昨天晚上呢，有锋面通过台湾，那不过呢，现在锋面已经逐渐远离了，那么各地的降雨的状况呢也趋于缓和。那么呢，接下来明天的天气大小事是怎样呢？那么这张带你来看天气大小事。那因为锋面远离的关系，所以说呢，各地的气温状况都会恢复一个比较稳定的状态，所以呢，全台多云到晴的天气。那么出外呢，所以说要记得防晒喽。那么在午后呢，因为台湾还是受比较偏南风的带来暖湿空气的影响，所以说呢会有机会发生局部的雷阵雨，那么可能集中在山部，所以在临近山区的朋友们也要注意喽。那么呢，出门记得携带雨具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累积雨量图。好，这是截至今天下午5点的累积雨量图。你可以看到，雨量呢集中的地区大概在北部，还有这个东部，北部东半部地区，还有中部的山区都有零星的阵雨。这都是昨天下午的时候有这样子的热对流、热力的作用，导致呢就是有这样子局部雷阵雨的发生。那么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地面天气图。可以看到，目前这个锋面现在在台湾的东北部的海面。那么由于这个锋面呢是属于比较并不是那么扎实的结构，所以在昨天晚上通过台湾的时候呢，它只有稍稍掠过台湾北部的上空，然后之后就东移了。那么东移之后呢，因为它的不扎实的结构，所以让台湾并没有很多的这样子的降雨的影响。那么在华南地区呢，还有另外一部分的锋面呢，那这个锋面呢，可能要到下礼拜一才有机会影响台湾了。那么所以说，目前台湾呢，还是属于一个这个水汽量是逐渐降低，但是还是一个属于有水汽的状况，说各地呢还是一个多云到晴的这样的天气状况。好，我们可以看到这样子锋面这个卫星云图，可以看到。这个锋面呢，目前是在台湾东北部的海域。那么呢，台湾目前受偏南风的影响，所以说呢，现在今天呢的降雨也是在山区北部、中部东半部的山区有这样的降雨发生。那么到了明天呢，天气会转为风向会转为有点偏东风。那么在东半部呢，就会是迎风面的状况。那么在迎风面的东半部就会有机会有降雨的发生。那么在西部呢，就有机会放晴了。那么来看一下各地的气温预报。那么在北部地区，北基、桃园、新竹，最高温来到29度，最低温在21度。那么各地呢多云到晴的天气。因为这个水汽量还是有的，在台湾上空，在北部上空，所以说呢，各地是20%的降雨几率。那么看到中部地区这个中彰投、苗栗、云林的这个中部地区，最高温来到31度，最低温在22度，也是20%到30%的降雨几率。那么在南部地区，嘉义、台南、高雄、屏东呢，最高温来到32度，最低温在22度，那么也是20%的降雨几率了。那么在东部地区，宜兰21到26度，花莲呢21到27度，台东23到29度。那么因为受明天迎风面的影响，所以说呢会有机会降雨。那么请各位在东部地区的朋友们就要记得出门要携带雨具了。那么在离岛地区，连江18到24度，金门21到25度，澎湖23到28度。那么明天呢，金门、澎湖、离岛地区都有机会可能有局部大雾的发生，所以请各位出门的时候呢，有行程的话，要记得注意一下航班的资讯了。那么今天中央大学的天气状况如何呢？今天高温来到了28度，那么低温呢在21度，可能是清晨的时候。那么呢，因为这个锋面其实它并没有造成很大的降雨的影响，所以说呢，今天中央大学是没有降雨的。不过明天中央大学的气温是如何呢？看一下中大天气预报。那么明天呢，高温在26度，低温20度，那么平均温度是在20度。那么呢，是属于一个比较宜人的天气，然后天气状况也比较稳定，所以各位朋友们、同学就可以
适合出去走一走。不过呢，因为明天还是因为偏南风的这样子带来湿润又温暖的空气，所以说呢，明天有机会有午后雷阵雨的发生。那么天气大小事呢，在最后再次叮咛各位，明天天气状况稳定，全台各地呢多云到晴的天气。那么除外呢，记得中午的时候大太阳的时候要防晒咯。那么午后呢，有机会有雷阵雨，这是因为这个就是各地都要注意。那么就要携带雨具了。那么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大气象台，我是主播潘晨宇，我们再会。